第二场的比赛一局打完之后，两队的先发投手都表现得蛮不错的。哎呦，在这个半局二局的上半，许国龙呢打第一个球是穿过三游间的一个滚地安打，这是今天的牛队的第二支安打。好球在设定做得相当好，面对第一颗球朝比较本垒板中间进，就做积极冲棒，而且这种拉回来左外野方向打得蛮强劲。所以就以打线来看的话，包括许国龙或是像是中俊球种，感觉上比较偏变化球。这个球打在二垒垒包附近传了过去，形成了安打。哇，上来之后呢又被连续的击出安打，昨天也是第六局的时候上来。那昨天上来的时候呢，是这个郑成浩呢先被连打两支二垒安打之后退场，然后他上来之后也是两个打击都没有解决任何一个出局数之后就不得不退场。那今天呢上来是垒上没有人，然后先林奕泉，接着是许国龙，把比较一些偏高的速球，然后用一些比较偏低的变化球走，这帮打到了右半边安打。昨天呢林家伟投了45个球，今天目前为止也接近30球，所以这一局如果能够投完的话呢，很可能也会要主动的换下场，否则的话就有点点这个太负担过大了。因为这时候被许国龙呢敲出了一支右外野的一垒安打，想要塞一个内角球，其实这个球投的也不差，但就打者来讲，状况好的过程当中，其实控制球棒的能力其实就蛮。